大家好，我呢做了一对儿啊，好像这个东西叫嘛呢？叫药钱棍儿，好像就跟药匣子似的，好像要那谐音就叫药钱棍儿吧。这个棍儿啊，我做了一对儿，这个棍儿做时候应该活儿不是说特别难，但是这个活儿应该挺吃力的。原因什么呢？你这个啊都得掐方掐正了，8、9不能离10，差不多的。而且这个呢，你看了吗？这一个上是30个抽屉，30抽屉，你看这做完了30，因为前头我拍过什么做的腿子嘛的，就是这30个抽屉啊，你看了吗？咱搅着搅着，这里头抽的溜子，你看一拿一颗抽的溜子，你看这个抽的溜子啊，是1块板，那叫1块板呢，你看从这么打从这么打1块，完了之后呢，这一家是2用的，这后头呢是搭进去。后头是插进去搭进去，你看这活是这样的，啊，原来这个抽屉溜子不管哪个，这里的东西冒出任一个来，你看都是活的，啊，反正这个活啊，说真的，要说我做了60个抽屉啊，你要让我说互换，我真没那个本事，但是呢。丫头过来，来琳娜。他都是这个活呢，要按正理说就是我的徒弟好像43的，线呢大概齐都是我画的，这个抽的溜子啊，这些个都是他装的。边上的抽的溜子就不一样了，边上的抽的溜子啊，它是一个单琴的，所以说都1家2用的东西。这个抽屉呢，我1到60编的号。你要说互换呢，反正有1个半拉的行。你要说整个都换，那是连想都别想。这抽屉呢，你看这是30个抽屉，咱不说别的，就这抽屉，哪个都算，这我都是排着号的。这个抽屉啊，你算1个抽屉等于就5块板，60个抽屉就300块板，5、6、30嘛。这300块板，你光过一遍，就是拿手画一下线儿，你就得画300个。你算这个抽屉多大的工程吧？反正这个东西啊，现在是一下没刮磨，这等于都没磨，你看到吗？所有的线，老大把它拉大点，你看看啊，所有的线都在，而且我就只标了一个号，这丫头给标了一个号，是哪个对哪个，因为这个东西插错了就麻烦了，它不是麻烦，说你来回那么一倒呢，它就乱了。所以说，咱把这抽屉插来，咱呢再搅到这棍子后头。这个呢，这个活儿，看了，这个活儿啊，这是个3棚间的活儿，啊，3棚间的活儿，看了这后头，你看是这活儿，绝对都是倍儿硬核的，这都是没有这个棍儿俩柱子做出来，从头到尾，你就拿我那个烧钉子那个油铁，它滋儿响的，保证没有一颗钉。所以说这个活儿呢，你看着现在这样不太舒服，要是一旦打出蜡来，应该也老漂亮了。这个呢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啊，这都一模一样的东西。要是你现在是哪个从哪里拿出来的？还有这些抽屉，这些抽屉我画一线，基本都是丫头一个一个抠出来的。反正应该来做抽屉这种基本功，有60个抽屉，应该这基本功练的它就差不多了。反正有的地方抽屉不管你拿哪个，有的地儿有点不算太严，但是应该能教得过去，因为咱不能跟机器比，是不是？你上里装不呀？看着都害怕，哪个对哪个的。这是多少？因为我这写20，怎么就出25架装啊？这装里哪个都是如此的，26啊，27。28啊，把这个再装上，那边儿都装上啊，咱先把这些抽屉都装上。反正这个活儿啊，我说真的，这个抽屉是我告了一遍了，告一遍呢，反正啊，到那后啊，再打磨打磨呀，应该差不多。
过来再拿回中国。啊，反正看看这活儿，其实啊，那天徒弟说嘛呢？说把这块做一个面儿。说真的，要是论做一个面儿，再装上，跟这个活真的不是一个档次。你看着这个活比较有点土，好像没有个面儿比较土。其实，懂行知道这个活难度要比带面儿的难度应该大不是一个档次。所以说，越这种上房间呐，这个活是越难做，越没有面儿的，一体的这块绳子连把它绞着，再把它绞上，应该不是那么省事儿的。好，咱把它插上就得了。插上完之后，13。有的还是不太舒服，因为太多呀。那多了呢，应该还行，因为这个都没有这么动过。这个要是摆在什么玄关上啊，摆在哪儿？这个活的这个料啊是相当好，这料应该就相当舒服。再一个，老大一会儿咱拿什么腰呀？看有多重这个？这个好的应该真不轻。80斤。我也不知道多少。啊，这个你看，这还没磨，这个回来之后一磨，这一磨，这个活应该还就算是基本差不多。这个这个东西，反正做手应该挺费工的。这里头这底下不穿带，应该这银钢铜活它比较舒服多。下面呢下期我拍的时候我把它刮磨。把这个两块都打磨了，打磨完之后上铜活，上完铜活，这个东西它就这样了。再一打蜡，应该就舒服多了，好吗？这期就这样。